这张照片你绝对没见过，肖战、王一博私下是这个样子的。但是那天在机场，他们却很明显的在避嫌。我和你飞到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种下满满的花园，我和你分享暖暖的光线，再靠近一点，再靠近一点。我说我有点愧疚，我无法挽留，我无法回头，我无法接受你说你记得离开。两个人是真的很努力的在公众面前避嫌了。